47集《会飞的虫子》。嘿呼呼，你拦不住我的！我当守门员，谁也别想进球！嗨！被我扑到了吧？黄溜溜被网缠住了。去，快点滚开！有了。我能飞啦！老大，老大！笨蛋，别吵了！哦，老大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老大，这是我发明的飞行器，您的我也做好了。好样的，有了这个我们很快就能喝上豆浆了。瞌睡虫，快起来。什么事啊？黄溜溜，你怎么了？今天我不想踢球。黄溜溜，你害怕我这个守门员了吧？哼，我才不怕你呢！那是，小豆子们，你们好啊！虫子，快跑！不能！想跑没门，给我上！老大，飞行器电力不够了，我忘了检查电池了。笨蛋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这下飞不动了吧？据我分析，他们肯定还会再来的。要是这样，我们就做一门防空大炮。防空？对呀，他们在空中飞，我们就做门防空大炮。哈哈，防空大炮完成啦！哇，黑乎乎，水。水源连接完毕了，发射！耶，成功了！可恶，你这个笨蛋！快点修，这次一定要充足电力，速度还要快。老大。这还差不多。
虫子来了，战斗准备。老大，小豆子在那儿呢。好啊，一个都不要放过。哦，搞什么名堂？预备。啊！发射！啊！啊！啊！好，打中了。我们从那边进攻。哈哈，打不到我！老大，耶！哎呀！打得好，打得好，打得好！好，他们没水了。大家快跑！救命！三杯豆浆倒少了，小黄豆就差你了。老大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有了，笨蛋虫子，丑八怪，有本事就来抓我呀！没牙的虫子真可笑，没牙虫子！竟敢嘲笑我铁甲虫，别想跑！大虫子，把虫子们捆起来。等一下，市长。怎么了，黄溜溜？我有一个好主意。你们想干嘛？放开我们！